新闻的头一条，来看这个嘉义地区，总是落青光雨，雨水透袂离，真侪所在出大水，像这个永琴2号桥甲82快速道路中和交流道卡，因为赤兰溪甲北江溪溪水溢出来，真侪路段淹大水，上深竟然是淹甲7站楼仔悬，有真侪车吊车。消防局派出着救难艇，来回救出着32个人，也毋过也是发生着危险的代志。早起发现有2个大约70岁长辈掉伫车顶，未赴逃生，不幸往生了。有没有手电筒？来，雨上甲真凶，消防人员从地上有好势派出救难艇来到治大水的所在。还有人吗？倒位是道路，倒位是残花，已经淹甲分袂清楚。经过未少的车辆，特别雨落公米仔水甲淹过，水嘛已经淹到1楼这么悬，状况危急。有吗？遐头有人讲遐在白烧车。一批一批洪救起来，民众又原是真惊吓。嘉义永琴2号桥82快速道路中和交流道，早暗时大范围来淹水，真侪车辆袂顶袂当。一暗的时间，消防局统计总共救出32个人。昨天赤兰溪跟巴掌溪整个都一体，然后所以整个都满过来哈，所以你看到中和交流道这边，昨天整个都是满的。我昨天来到现场的时候，大概都淹到这边。加当天天一个光，就展开第2遍的清查。验过所发现，其中一台青蛙车有一对男女掉伫内底，未赴逃生，不幸过身。昨天受困的相关车主来取物的时候，发现有类似人形啊，通报相关的单位啊，确定是有2名这个受困人员啊，欧卡在现场。看到现场这个推土机来来回回清理哦，不过呢，地面上呢还是相当的泥泞哦。虽然水到我消退，验过永琴2号桥要上台82线道路，拢是落公霾。更加会当看到真侪台因为淹水掉伫这的车辆，车身包括车顶拢是落公霾，可见这场大雨所造成的灾情，真正是正严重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林文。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。